好的，相关话题，我们马上请进本台特约评论员苏晓辉，为我们详细的解读。晓辉，你好。丽娜，你好。美国用关税大棒来迫使英法德三国启动对伊朗的争端解决机制。那么，美国这样做能否达到自己的目的？为什么争端解决机制启动遭到了伊朗的强烈反对呢？近时期呢，我们一直在观察美国和伊朗之间的博弈，而双方之间的博弈呢，不仅仅体现在这种军事的动作上，还体现在呢，美国以伊核协议为重要的抓手，来试图对伊朗施加压力。而当前美国的做法呢，就是要尽最大的能力来聚集更多的力量，最终摧毁伊核协议。其实，美国呢，在2018年的5月份已经呢单方面的退出了伊核协议，但是在美国退出之后，伊核协议并没有像美国预期的那样立刻出现崩塌，而英法德三国以及中俄仍然在维护伊核协议的运行。而在这样的一种过程中，欧洲三国发挥着不可替代的作用。所以，对于美国来说，要摧毁伊核协议，首先要使欧洲三国，也就是自己的盟友改变立场。而我们会看到呢，在伊核协议仍在得以维持的过程中，三国发挥的不仅仅是在提出一些可以解决美国制裁的相关的倡议，包括此前出现的希望能够建立新的货币结算机制，以及向伊朗提供石油信贷等相关的措施。而更重要的是，三国呢在伊核协议的框架下，会使美国面临更多的舆论上的压力。所以此时呢，面对美国和伊朗之间在军事动作上你来我往，尤其是在今年年初出现了一系列的这种紧张态势之后，美国希望自己的欧洲盟友更坚定地站在自己的一方。所以此时呢，三国启动了争端解决机制，确实背后有美国的施压。而这三国呢，启动了争端解决机制，那对伊朗来说呢，无异于是新的刺激。在伊朗看来，这样的一种方式首先是不合理的，因为伊核协议的争端解决机制并不是要处理当前的这种状况，即在美国单方面退出之后，伊朗呢分阶段的减少履约，来达到条约的平衡这样的一种现实，而是希望呢能够处理一些技术性的问题。所以呢，伊朗认为呢，三国这种做法是十分无理，而且是没有这种规则上的基础的。而伊朗更担心的是呢，当前呢，三国启动了争端解决机制，可能意味着伊朗未来要面临更大的制裁的压力。因为争端解决机制一旦启动之后，就会涉及到联合委员会、各国的外长以及呢三人咨询小组等各方面的这种进程。而最终呢，可能会提交联合国安理会进行讨论。而这一系列的进程，如果按最快的速度来看，只有65天的时间。那65天之后，很有可能出现的一种前景，是美英法三国重启对伊朗的制裁。这是伊朗绝对不希望看到的自己面临的压力，仍然希望呢能够执行伊核协议，为伊朗赢得更好的发展空间。